大概这个状况大概是怎样啊？有一位姚姓的我们服务的一个游民，那因为我们在服务过程中，我们常会有关怀访视探视，包括疫情期间的给他的防疫物资都是我们的服务项目。那因为他身体状况肝方面有一些疾病，所以他在六月初住院了一段时间，然后出院之后，我们就一长期的也是说服他是不是去机构。那这次出院以后，他终于答应要去机构了，所以昨天我们在处理的过程也跟机构这边做很好的连结。那因为入住机构之前一定要体检，所以就送到他们合作的医院去做体检。真的很不幸，我们也非常难过。7点多送进去，10点多他就过世了，这真的是我们不乐意见到的。那至少他之前一年多是长期有在辅导关怀的对象，有关怀，尤其防疫期间他的经济生活啊，他的防疫物资啊，他的照顾啊，可是每次关怀都会跟他讲说入住还是有专人照顾还是最好的安排，但是你知道他自由惯了，可能想要去那里总是觉得会不会有人约束，所以他一直排拒我们。那昨天好不容易说服他了，可是又发生这样不幸的事情，所以我们还是会把他的后事做最好的安排。那文杰认为说他好像没三兄弟的那种翻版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想应该不是这样子来解读这样的事情了。每个个案都有他的故事，他的不同哦。那社工也会尽全力的。那社会安全网这件事情，我想我要讲，政府绝对责任该负的一定要负哦。但是我们相信它是一个全民的社会安全网，需要大家都有这样的共识，这样的力量一起起来，我们才能把这个网络变得绵密，才能大家有这样的认知，需要帮助的懂得求救，帮忙他求救都可以。所以我们有个电话叫1957，我要拜托我们所有的乡亲，请你多鸡婆一点。疫情期间隔离可能让人的关系比较疏离，我们希望我们找回那个邻里关系的那个关怀，好，我们大家左右邻居稍微去关心一下，我想我们可以避免很多的憾事了。我们会努力，我们会加油。